大叔途经野外，发现泥潭中有什么活物，走近看清后，赶紧叫来了全村人。原来是一只体型庞大的大象，不小心掉进了泥潭中。几次攀爬无果后，大象也因为体力不支滑入了泥潭里。幸好大叔发现及时，最终在全村人的帮助下，大象成功的脱离险境。其实，在野外经常会有这些离奇的事情发生。这不，格外两位大爷路过一森林的臭水沟时，听到水坑中不时传来异响，两大爷感到十分困惑，便决定下水一探究竟。只见两大爷找来一根渔网，分别包抄。这时水中突然钻出了一个大家伙，让人猝不及防。最终在水坑中打捞一会儿，这才看清了庐山真面目，竟然是一条巨骨舌鱼。这可把两位大爷给乐坏了，这么大的家伙够吃上好一阵子了。巨骨舌鱼又名海象鱼，原产于南美洲亚马逊流域，巨大的体型能够轻易击倒成年男性。至于为何会出现这里，就不得而知了。